男女星之福，拥有精致长相，找好身材，近期因参加陆纵乘风2023而收获了不少的人气。即便节目已经结束了，但他与其他的姐姐们依旧维持着很好的感情。像是他曾和龚琳娜在节目的第二次公演舞台中合作演唱了周杰伦的歌曲，当时之福努力练习中文发音，还在表演中挑战了超高难度的空中吊环演出，搭配龚琳娜绝美的歌声，让该场演出获得网友们狂赞。日前适逢龚琳娜的生日，之福特意录制了一段影片，祝对方生日快乐，还在影片中说了中文：“生日快乐，老公！祝你永远美丽，收获更大的成功。”影片曝光后，网友们纷纷大赞之福的中文越来越棒了，永远都会被姐姐们的好感情感动到啊！